村上春树说，每个人的心里都有一片属于自己的森林，迷失的人迷失了，相遇的人会再相遇，世间所有相遇本就是久别重逢，走过时间的迷宫，我们会在终点重逢，穷尽一生的寻找，耗尽一生的情怀，陪伴一生的长情。有一种遇见一眼万年，有一种人一见倾心，再见如故。有一种遇见仿佛是等待了千年的期盼，有一种倾心是任何言语也无法描述的新欢，情到深处总是无言，灵魂的相通让两颗心长相系。有一种友谊是超越世俗的眼光，有一种际遇是命中注定，有一种相逢相遇时已写满了心香，有一种约定叫从不约定，是长此相依，说与不说，时光在心就在。有些人不远不近却一直在守望，有些人在一起时不说永远，却永远也不会分开。花开花谢你都在我的风景里，失意是因为情为美，一起是甜，健康是心之希望，世界美好因为有你。若人生永如初见，世界一片五彩斑斓，时光流转，迁徙深爱，最美的相逢在灵魂，最真的相守在心灵。此生有你亦复何求，唯愿岁月静好，苍天不老，你我如影随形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